闷犯困，浑身没劲，这是不是一到夏天的你？这是因为门窗长期紧闭，室内二氧化碳浓度升高所导致的。可是现在这么热，只靠开窗透气来降暑是不可能的。今天呢，就来带你们看看我家新换的海信新风空调 S680，主打的就是一个不用开窗也能实现全屋通风换气。 整体采用雅金金喷气工艺，前方后圆，往客厅一摆啊，简约大方，适配各种家装风格。当然了，它最吸引我的就是可以独立开启的新风功能，每小时65立方米的新风量，一边排出室内污浊空气，一边引入室外新鲜空气。所以在普通空调房里待久了会不舒服，正是因为空调不具备新风换气功能。舒适的环境光有新鲜的空气还不够，温度也要刚刚好。单独开启新风时，如果室内温度变化超过3度，它就会自动开启制冷或制热。 自从有了它啊，我宅家一天都没有以往胸闷乏力的情况了，并且温度也足够舒服。有些柜式空调噪音超级大，想在沙发上面午睡一会儿都难。可它不会哦，单独开启新风时，运行声音低至29分贝，开启空调尽享纯净仙氧，安稳入睡，不被打扰。 不仅如此，在前段时间梅雨季节使用时，吹出来的风依然干净清新，没有异味。这是因为海信新风空调 S680配备4重新风净化，新风经过层层过滤净化，有效阻止粉尘颗粒、PM2.5这些污染物进入室内。自清洁系统也很省心，57度高温烘干自清洁，能在3分钟内快速烘干，防菌防霉还没异味。内置的银离子翅片抑菌率更是高达99.99%，这样出风洁净了，咱们呼吸才更加健康。它的风量你也不用担心，每小时1550立方米的澎湃大风量，炎炎夏日回到家啊，打开一会儿就凉快了。你看出风口这里的设计啊，是不是很特别？流线型的纹理可以将硬风分割成缕缕柔风，这样出风更加舒适。这台柜式空调我自用一段时间，实在挑不出什么毛病。而且618期间上天猫买海信空调，参与以旧换新活动，最高可减1000元。旧家电都能参与这个活动啊，宝子们还等啥呢？快冲吧！